是日式 B 的人静。啊、哦，日式 B 的耀远，跟日式 B 的品真。好，还有法四星的俊贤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要来帮大家疗愈一下伤口。不管你是心灵痛还是生理痛，而且你今天不舒服没来上课，就全部都可以治愈，好不好？今天晚上回去直接治愈。好 ，OK， 那就废话不多说，就帮大家呼吸。没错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安心雅的呼呼。欢迎大家进来，谢谢。